现在来教大家怎么样更新网飞猫哈。那进来之后，它不能看到出现升级，你就往下按，然后那个升级就会变色，然后按 OK， 然后它自己会下载。可是下载完之后，它会不能看呐。你如果按直接启用是可以看，可是下一次你就不能看，因为它有变成两个网飞猫。好，我们现在把它按完成就好了。那你从这里进来，再进来一次它就不能看。其实它变两个网飞猫要从这边看。你进来之后看到有没有变两个网飞猫？那哪一个才是对的，哪一个是错的？一个新的旧的嘛？其实你很简单你去看这个有一个红点的红点的就是新的，没有红点就是你用过就是旧的，红点表示你没有用过的，所以你把那个旧的删除怎么删除？那个进来之后，那个遥控器有一个3条线，这10批10代是3条线，那9批的话就写 MEUN menu， 或者是8代的也是写 MEUN menu， 就按 menu 去选这个网飞猫。然后把它按 menu 之后，它就会出现什么？它就会出现这个画面，问你要不要卸载。你把它卸载之后，它就消失了。按 OK 它就会消失了。那消失之后，你再回去外面原本的画面再把它加出来，再重新再加一次，这样才会变成新的网飞猫。不然它你每次点都是旧的网飞猫，这样子才算是更新完毕